这几年，一种水煮水果的养生新招正悄悄火起来。您是不是觉得纳闷，水果煮熟了还能有啥好处？答案可能会让您大开眼界。对某些特别的水果来说，煮熟后营养不仅没怎么跑，反而像打开了营养的隐藏开关，让里头的健康成分更容易被咱们身体吸收。这效果简直有点食疗神器的意思。尤其是对身体机能开始有点变化的中老年朋友，有6种水果，要是煮熟了吃，它们的养生效果不仅不会因为加热打折，反而像给身体来了场营养大爆发，健康功效翻倍，效果杠杠的。有些方面甚至比您吃的补品还给力。我知道您现在肯定在心里嘀咕，这咋可能？水果一煮，维生素 C 不都毁了吗？这不是忽悠人吗？今天这期视频就是要带您把这老观念翻个底朝天，用科学事实和真效果给您揭开水煮水果的健康密码。我会给您细细讲讲6种煮熟后营养和功效能翻倍的宝藏水果，还会告诉您哪4类人特别适合多吃煮水果，效果可能比不少补药还靠谱。看完这视频，您对吃水果这事儿肯定会有一个全新又聪明的认识。咱们得先把一个误区掰扯清楚。网上老说煮水果胜过药，这话听起来挺唬人，但咱们得用科学眼光冷静瞧瞧。任何食物，包括煮水果，绝对代替不了药。这一点大家得记牢了。药可是经过严苛的科学验证和临床试验才上市的，成分、剂量、疗效都清清楚楚，是专门对付特定疾病的。比如抗生素能干掉细菌，降压药能稳住血压，这些是食物咋也做不到的。要是生病了，第一件事就是赶紧看医生，听医嘱吃药。那这话是不是完全没谱呢？也不全是。他的意思其实是，煮水果在食疗养生这块对咱们健康有大好处，能起到药做不到的温和调理和滋补作用。水果里头有维生素、矿物质、膳食纤维和各种抗氧化好东西，煮的时候像维生素 C 这种不耐热的确实会丢一点，但神奇的事儿来了，很多其他营养在加热后反而更容易被身体拿下。拿西红柿举个例子，生吃西红柿也能补点维生素 C， 但它里头最值钱的番茄红素，一种超厉害的抗氧化剂，在生西红柿里被细胞闭裹得严严实实，身体很难吸收到。可一旦煮熟，细胞壁被打破，番茄红素就蹦出来了，吸收率能高好几倍。所以煮水果的奥秘就在于，它通过改变水果的内在结构，让那些对健康超级有用的营养成分能解放出来，更容易被咱们的身体抓住。它和药是2条赛道的队友，一个治病冲锋，一个养生补给，各干各的活，不能混着来，更不能对着干。好嘞，这个关键点讲明白了，下面进入今天的重头戏，6种煮熟后营养翻倍的养生水果。第1种，樱桃。樱桃酸甜可口，颜色亮眼，老少都爱啃。它本身就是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A 的优等生。维生素 C 能帮咱们增强免疫力，让皮肤弹润有光泽，维生素 A 对保护眼睛和视力可是顶梁柱。但樱桃最牛的是它超强的抗氧化本领。咱们身体每天代谢会冒出一种叫自由基的坏家伙，专门搞乱细胞，让咱老得快，还可能惹上慢性病。樱桃里的花青素等抗氧化好手，就是干掉自由基的特种兵。一篇权威营养期刊的研究说了，樱桃煮熟后，抗氧化剂的释放量能蹿升 1.8 倍左右，这意味着煮樱桃收拾自由基的本事更强了。对咱们中老年朋友来说，常吃煮樱桃就像给身体细胞请了个超级保镖，帮着延缓衰老，降低慢性病风险。另外，樱桃的纤维素一煮，变得软乎乎，消化起来特省心，对肠胃功能弱的中老年人简直是福星。它能温和地推着肠道动起来，
改善肠道环境，防便秘效果一级棒。每天来1小碗温热的煮樱桃，既解馋又养生，这买卖咋算都划算。咋做呢？拿1小碗新鲜樱桃，洗干净，丢进锅里，加点水，刚好没过樱桃，小火慢慢煮10至15分钟，煮到樱桃软乎饱满，那碗红彤彤的汤汁，喝一口暖心又养胃，吃下果肉，健康能量满满。第二种，山楂。山楂在中医食疗里那可是 C 位选手，最拿手的本事就是健脾开胃，帮着消化油腻食物。特别是吃肉吃多了，山楂简直是消食神器。中医里说，山楂味酸甜，性子偏温，能进脾胃和肝经，专门帮脾胃干活，把食物消化得顺顺当当。不少中老年人岁数大了，脾胃功能有点熄火，吃点油腻的就觉得胃里堵，消化不动。山楂就是专门治这种肉食堆积的高手。生山楂的酸味重，直接吃对胃刺激太大，但煮熟后神奇的变化就来了，里头的有机酸和果胶更容易跑出来，酸味也变得柔和，对胃可友好多了。这些有机酸能轻柔地催着胃酸分泌，就像给消化系统加了个加速器，帮着把食物里的蛋白质和油脂分解。所以消化不好、胃口差的朋友，来一碗酸甜可口的煮山楂水，绝对是开胃小能手。它还能更顺溜地推着肠胃动起来，让食物在肠道里畅游无阻，防便秘一级棒。特别是脾胃还没长结实的小朋友，还有消化功能退步的老年人，煮山楂就是个超棒的健康小零嘴。咋做？把干山茶片洗干净，扔几颗红枣进去，再加点冰糖，一起丢进锅里，加满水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熬20至30分钟，煮出酸甜爽口的山楂水，既能开胃，又是消食的神仙方。第三种，梨生吃的时候清脆多汁，甜的让人心情好，是润肺的明星选手。中医里讲，肺是个爱湿润怕干燥的娇气器官，尤其秋冬天气干，嗓子容易干痒、刺痛，甚至干咳嗽。梨的性子正好能滋润肺部，缓解这些不舒服。把梨煮熟，尤其是做成冰糖炖雪梨，润肺的功夫不仅没掉，反而更上一层楼。加热后，梨的细胞被拆开，水分、维生素、矿物质全跑进汤汁里，身体吸收起来更省力。对嗓子不舒服、干咳的人，一碗热乎乎的梨汤，就像给干巴巴的喉咙来了一场甘霖滋润，舒缓敏感的喉咙黏膜。煮过的梨，膳食纤维软得像棉花，生梨的纤维有点糙。胃不好的人吃了可能不舒服，但煮熟的梨对胃可温柔了，营养还能在胃里铺一层保护膜，挡住胃酸的捣乱。所以说，嗓子不好、胃也不咋地的朋友，吃煮梨简直是一箭双雕。把梨洗净，从顶上1/3处切开当盖子，挖掉梨核，塞几颗冰糖，加1-2颗川贝，药店有卖，止咳效果更带劲。盖上梨盖，放进碗里，隔水蒸30至40分钟，蒸到梨软烂透明，满口香甜润喉。第四种，苹果。苹果可是家家户户的养生明星，它的绝招在果胶，生吃和煮熟的果胶玩法完全不同。生苹果的果胶硬邦邦，能吸水收敛，对轻微拉肚子有点用。但煮熟后，果胶就变身肠道清道夫，吸水后形成滑溜溜的凝胶，把干硬的素变果软，顺顺当当排出去，是治便秘的天然妙招。它还能像吸尘器一样吸附肠道里的细菌、毒素，给肠道来个大扫除。所以煮苹果对肠道有双向调节的神技，既能止泻吸掉多余水分，又能通便软化大便。对肠道乱糟糟的中老年人，它就是个肠道管家。再说了，煮熟的苹果甜度更高，想吃甜又怕血糖高的老年人，吃这个既解馋又安心。咋做？苹果连皮洗净，果皮附近果胶最多，切小块丢进锅里，加水没过苹果，
煮15分钟，吃起来软糯香甜，对肠道超友好。还可以加片生姜或一小节桂皮，味道更带劲。第5种，葡萄。葡萄，尤其是紫葡萄，是抗氧化的明星选手，里头有满满的多酚和类黄酮，比如白藜芦醇，生吃就对心血管有保护作用。研究说能降血压，改善血管弹性，降低心脏病和中风风险。煮熟后，葡萄的细胞壁被打破，多酚和类黄酮蹦出来，吸收率大大提高，护心效果更强。煮葡萄还能多释放维生素 B 族和 K， 对新陈代谢和骨骼健康都是硬核帮手。中医里说，煮熟的葡萄补气血、壮筋骨的功效更牛，还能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。对天气干燥或嗓子不爽的人，喝完煮葡萄水能舒缓喉咙不适。大作，整串葡萄用面粉水泡洗，搓干净，连皮带籽丢进锅，加水煮开后，小火熬15至20分钟，汤汁变成紫莹莹的，喝汤吃果肉，一点不浪费。第6种，柚子。柚子是秋冬的当家花旦，满载维生素 C 和有机酸，但最值钱的宝贝是柚皮干，藏在咱们常扔的柚子皮里，对心血管健康可是大功臣。研究说它能降胆固醇，降低动脉硬化的风险。生吃柚子皮又苦又涩，下不了嘴，但煮过之后就大不一样了。加热后，柚皮干和类黄酮哗啦啦融进水里，用这水泡茶，就是香喷喷的柚子皮茶，能降血脂、稳血压，还能化痰止咳。煮过的柚子皮还能切丝，和肉片炒一起，解腻又增香，让家常菜秒变养生大餐。这变废为宝的吃法真是太机智了。咋做？柚子皮用盐搓洗干净，削掉外层薄黄皮，把白色瓤切成细丝，用清水泡几遍，焯水去苦味，和撕碎的柚子果肉、冰糖一起丢进锅，加点水，小火慢慢熬，熬成粘稠的糕。冷却后拌点蜂蜜，装瓶密封，随吃随取，健康又美味。这柚子皮茶清香扑鼻，喝着舒心，还能降血脂、稳血压、化痰止咳，炒菜增香，一道菜也能变健康担当。这波操作真叫一个妙，把废物变成宝，太值了。咋做柚子糕？柚子皮搓洗干净，去掉外层黄皮，白色瓤切细丝，多泡几遍水去苦，和柚子果肉、冰糖一起煮，加少量水，小火熬成糕，冷却后加蜂蜜，装瓶密封，随时吃，健康又甜蜜。重磅提醒，这4类人尤其得试试煮苹果。在所有煮水果里，煮苹果的好处和适用范围特别出挑。下面这4类朋友吃煮苹果，效果可能比不少补品还靠谱。第1类，肠胃不太行的朋友，现在生活节奏快，吃饭没规律，不少人老是胃痛、胀气、反酸、消化不顺、肠胃一弱，再吃生冷硬邦邦的水果，简直是火上浇油。煮苹果软乎乎，纤维也变得温柔，大大减轻肠胃的工作量。有研究说，肠胃弱的人吃煮苹果，消化不适能明显好转。第2类，胃寒的朋友，这类人一吃生冷东西，胃里就冷得发疼，容易肚子不爽，甚至拉肚子。对他们来说，水果的寒气是大忌。煮苹果暖乎乎，寒气全跑光，不仅不刺激肠胃，果胶还能在胃里铺层保护罩，暖胃又舒坦，胃寒症状也能缓解不少。第3类，牙口不好的朋友，不少老年朋友牙齿有烦恼，牙松了、掉了，或者带着假牙，面对脆硬的水果只能干瞪眼，硬啃还可能伤牙或口腔。煮苹果软的入口即化，不用费劲嚼，就能轻松吃到苹果的美味和营养，还不用担心消化不良。4类，有心血管问题的老年朋友，苹果是高钾低钠的健康标兵，钾元素能稳住心率，帮身体排出多余的盐分，对稳血压有大用。
诞生苹果可能刺激脆弱的肠胃，影响钾的吸收。煮熟后，营养更容易被身体拿下，尤其是宝贵的钾元素。有研究发现，常吃煮苹果的老人血压更稳了，多亏钾元素吸收的好。咱们推煮水果，不是说生吃水果不好，对于肠胃好、身体棒的朋友，生吃水果还是补维生素 C 的王道。咱们今天想说的核心是，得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，挑最适合、最科学的吃法。煮水果不是万能灵药，但对肠胃弱、体寒、牙口不好的中老年朋友，它绝对是个温和、易吸收、食疗效果拉满的营养神器。大家别一根筋地看待饮食，要学会听身体的悄悄话，用智慧和科学享受大自然的每份健康礼物，这样才能活得更健康、更带劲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，如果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别忘了点个赞支持一把，也请分享给您家里的长辈，让更多人受益。咱们一起加油，下期再会。